那在高雄六龟新开部落，要申请补偿，却发生了乡公所要他们回到灾区去拍照，自治地号。那么灾民委屈哽咽地说，房子都没了，还要规定拍照才能够申请。最后呢，还是指挥官在现场呢，就打了电话给内政部长廖僑儀。那么廖僑儀告诉家属说，本来就不需要拍照的过程的。那么灾民才终于的心安了。风灾第十七天，新开部落罹难者家属中出现一位近八旬的父亲。 他是罹难者吴玉家的爸爸，本来不应出现在白发人送黑发人的场合，但是因为在申请安迁补助过程，竟被要求要用自制的大型地号到灾区的原址拍下证明，因此才会在家属陪同下来到现场。但是家属痛批，这样对灾民政府何其残忍！我真的觉得我可以坚强接受的去面对一切，可是。 老人家没有办法，然后从白手起家，然后从没有到有到现在什么都没有了，还要他来做这些事情，我觉得你说照相好了，哪个地号是哪个地方，我们怎么知道？你只是要我们随便照个相，附个相片上去，又能做什么？这么离谱的事情，经过新开现场指挥官用电话面报内政部长，才发现应该是基层的公务人员怠惰推卸职责。然后我们是六龟乡新发村二。 坤是昆山的坤，上面有三字头。那个地方他也回不去，你叫他灾民再回去一趟，没有这个道理吧？那我们再爬进去，用不着费这个苦功吧？现在都已经搞不出来了，还要搞这一套的话，不是自己扎自己的脚吗？最后，吴小姐亲人不必再自拍地号，因为这些程序本来就是承办的公务机关自己的本分，却让基层的承办人员官僚心态，便宜行事。中央新闻刘启文、孙颖玉六龟新开的采访报道。